大家好，我是麦格。吃完榴莲后，榴莲壳别扔掉了，教你们做一个榴莲壳老鸡汤，清热降火又好喝。做法和所需食材都很简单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像我这样用刀把榴莲壳表面的刺和绿色部分切掉，然后把白色部分切成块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洗干净备用。热锅下少许油，倒入一整只切好块的老鸡，开小火慢慢炒，炒出鸡油，直到表面微微变色。用漏网勺起来备用。锅里倒入鸡块，倒入榴莲壳，再加入3个蜜枣、几片生姜、6个去核红枣，一次性加入足够凉水，比盖过食材表面再多一点。煲汤途中就不要再往里面加水了。盖上盖子，大火把水烧开，然后改小火煮2个小时。时间到了，这个时候我们把枸杞倒进去，按个人口味加盐，盖上盖子再煮10分钟，我们的榴莲壳老鸡汤就做好了。如果你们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做做吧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